分享授權客家名錄學日，每日的行業新聞，2026第59屆竹東天創日台灣客家山歌比賽，在竹東客家戲曲公園鬧熱上湯，總統賴清德3月7號該日，在客家委員會副主任委員廖玉培嘅陪同之下，出席比賽開幕式，同行同來記起兩項歷史悠久，又係有中國代表性嘅客家文化活動。賴總統特別強調，山歌係客家鄉親生活嘅智慧，也係感情嘅結晶，流動豐富嘅文化內涵。無論係在茶蘭山等、牛廳街路或者有閒時節，像做得談到客家鄉親啲嘅山歌聊天，非常快樂，又當自然嘅傳唱客家山歌。竹東山歌比賽有60年嘅歷史。呢個比賽參賽者年齡包含從4歲到94歲，兩輪體系都有，展現客家山歌社台創新嘅精彩文化，加強全國民眾共同見證客莊音樂盛會。以上係客家名錄學人嘅報道。接下來會教大家基本嘅每日嘅行業就係山歌。阿妹會去參加客家山歌比賽。阿妹會去參加客家山歌比賽，你學會嗎？下禮拜再來聊。